睡醒了的话，就出来吃一口。不过也不着急，等睡饱了再说。我等你。几点了5点半。5点半，可以起床了。睡不着就去人家楼下蹲着嘛，买个早点，说2句软话。男人嘛，你不睡，床让给我了啊！林姐，放这儿。好。哎，怎么这么急呀？我该走了。训练要紧，身体健康才是本钱哦。知道啦。2个月后见。行，等我回来。走了，好好的啊。哎，有没有叫车啊？俱乐部的车来接我。小果怎么还没来啊？应该快来了吧？哎，小果来了。小果，哎，你不是说你男朋友回来晚点回去吗？怎么还让我们来接你啊？他临时有事。哎，那他不知道你集训就是2个月呀？你帮我拿一下。哦，好。你看。好，小果。好。您好，帮忙开下门。哎，这好吃，你尝尝。来，别香。好，谢谢。小果啊，我不吃了，谢谢。这次我们集训赶上斯诺克的中国公开赛，看不成他们比赛了。哎，为什么林逸瑶没参加去年的中国公开赛啊？他没输。啊，好可惜啊！哎，我觉得他去年要是参加的话，排名绝对不比蒋阳低。那也难说。江阳状态一直也挺好的。哎，我们再来一块，谢谢。醒了吗？想和你说话。到了。
服务区到了啊，大家下车可以活动活动。不下去了啊。没吃早饭的，那边的餐厅里有。哎，师傅几点开呀？30分钟以后。哦，好的，好的。哎，你怎么不下车啊？我出门前在家吃过了，我就懒得动了。哦，那我们就不关了，你帮我看着点，我待会儿就回来。行啊，哎。喂，还生我气呢？我在你家小区呢，给你带了早饭。睡醒了的话，就出来吃一口。不过也不着急。等睡饱了再说，我等你。我不在家了，封闭训练嘛，我现在都出省了。谁让你昨天晚上不找我？我今天一生气，就决定早上走，不然还能见一面。你快点说话嘛，一会儿就有人来了，不方便打电话了。回来说一声，想你了。